呃，各位啊，我们今天呢，大概就来上一下咳嗽篇这个专题。那同学呢，我们就翻到第14卷。那14卷呢，第1条、第2条、第3条，一直到第13条呢，基本上我们就不要细看了。就是这个咳嗽篇的这个1到13条呢，比较是《黄帝内经》里面抄出来的内容。那这个内容你说有没有道理呢？那当然是有道理。他的意思是说呀，人会咳嗽其实是你五脏六腑哪里有病都有可能造成咳嗽的。那这个说法是没什么不对了因为我们中国人说肺是这个华盖那个中华的华盖子的盖，就好像是五脏六腑上面的一个锅盖一样。那你如果煮一碗佛跳墙掀开锅盖，闻到味道怪怪的，那有可能是鱿鱼馊掉，也有可能是海参馊掉，也有可能是芋头馊掉嘛，对不对？就是五脏六腑的毛病都有可能会传到肺，让肺变得怪怪的。所以这件事情我们知道一下。那其实它的那个脉象什么，其实不是，同学不要被它上面写的脉象吓到其实没有很难把。就是你把到这个人的脉，他就是这个调调，那就想他可能是哪一脏可能毛病多一点。可是问题是张仲景的医学是所谓的离经派的医学，所以张仲景这个前面抄《黄帝内经》或者不是张仲景抄的也说不定，反正前面这一段是《黄帝内经》的内容说五脏六腑造成咳嗽，然后后面的方子没有一个方子在对应这件事情。所以既然如此，我觉得我们学古方还是从有效的方子学起是比较有效率一点的。那如果他没有给方子的，那就以后慢慢再说了所以基本上呢，我们就跳过前面13条，从第14条开始教可是呢，第14条这个方子呢，就是不小心把问题捅大了。就是第14条的方子是石枣汤这个是张仲景的方子里面呢，就是猛烈度呢可以排到前3名之内的就是跟大陷胸汤跟大承气汤至少是齐名的非常凶猛的方子。所以但是呢，我觉得石枣汤还是有一教的必要，因为呢有些时候它的症状刚好对到的时候你至少要知道有这么一种做法。那我们平常在操作的时候可以采取比较轻的折中方案来做操作，但是这个药理上还是要晓得一下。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今天因为有一个方子会挂到仿佛是比较接近于肺癌的治疗，所以今天的话题可能又会绕到有一点关于癌症这边但是在这个地方，我想说，无论是癌症也好，或者是咳嗽也好我们学古方还是有一些基本的大原则，就是6经辨证最优先，好不好？就是我们其实在教《伤寒论》的内容，就是感冒的内容。真武汤也有咳嗽加减，对不对？小柴胡汤也有咳嗽加减，小青龙汤本身是治咳嗽的，麻杏甘石是治咳嗽的，比较干的喘咳的。那甚至葛根芩连都有治到一点点发喘。那还有桂枝加破杏汤，对不对？就是这些在感冒的时候连带着咳嗽的，我们这些方子我们一定要先会，因为我想各位同学如果咳起来，你也知道，其实多多少少是因为感冒才开始咳的嘛，对不对？那这样的话，还是你要先用对感冒的药，把你的感冒赶快治好，然后如果咳嗽没有收工的话，那我们再来处理后续的咳嗽。那这个因为经方是这样子就像我们班上同学德林就是说他上次吃那个瓜蒌蟹白酒半夏汤吃得很痛苦，因为他可能是身体已经没有那么多痰给那个方子去挖了，
但那个方子没有痰可以挖，就在里面嚼你的胸口，你知道，就太凶了。你们怎么一定要教咳嗽？每一个人都咳，就是咳嗽的精灵来我们班做客，是不是？按4以后就开始咳了，他要教，真的会这样。自己不要按4。然后我真的遇到一个肺癌的，前天被诊断出肺癌的病。那医生说他还有多久可以活？没有，医生说他是初期的，可是马上要给他切片。那没关系啦，那初期的西医去医也没关系啦。没关系啊。给西医去做治疗，就是因为我觉得啊，中医啊有的时候就当那个土狼就好了，捡别的动物吃剩的就可以了。就是西医，就是你知道有时候肺癌那个西医他会说，你呢进我们医院呢，受尽千辛万苦做一番治疗，有6个月。那不做治疗呢？你有3个月，那这种我们捡来玩一玩没关系嘛，对不对？那种人家告诉你说，哦，你来我们医院做治疗哈，这个就是活下去的几率有超过80%的，那你就让他在医院去玩一玩嘛，你就负责教他怎么吃补药就好了嘛，对不对？哪里虚补哪里嘛，这样比较轻松，就不要去打架。好，那我是说，这个经方这个东西啊，在中医的整个版图里面存在的位置的确是蛮奇怪的。我觉得，甚至我可以说，我教咳嗽篇的时候呢，就会觉得经方好像没有那么好用。怎么讲呢？就是经方一定要这个药它走的路上有东西让它打，它才会显得很神效。就像是我们家颖颖啊，好像前一阵子在那边说什么，他的脖子下面这些都有点摸起来痛痛的，那他就吃小柴胡汤，他觉得小柴胡汤像仙丹一样，喝一碗就哇，整个人舒适无比哦，然后病又去掉多少？那就是因为在少阳上刚好有东西挡在那儿，那你就会体验到少阳的药非常有效。可是如果你少阳干干净净的，你吃小柴胡汤当保养药就没有好下场，对不对？就是经方是需要有东西给它打的时候，会特别显得有效。那可是呢，咳嗽这个东西啊，我就觉得很多人的咳嗽都是所谓的不三不四阿猫阿狗咳啊，对不对？就是咳的一点都不激烈，就是没有出现到张仲景说的那个美妙的主症，对不对？就是那种有事没事这样的那样子一下，对，那种的话，桂枝加厚朴杏子也不错啊，就是这种不太严重的咳嗽，经方就会显得有点太大刀阔斧，因为人的肺脏是5脏里面最娇弱的脏，就是你热一点、冷一点、湿一点、干一点，它都受不了。所以有的时候就是经方还是得学，可是呢，实际上在操作的时候，我待会儿我教的时候啊，同学，我们稍微有一个心理准备，就是我教每一个方子啊，我会大概讲说这几味药在干嘛，这几味药在干嘛。那同学你就记这个零零碎碎的部分，然后呢，等到你真的咳嗽的时候，你就随手给它乱开。哦，就是我这个咳嗽，好像可以加点半夏，好像可以加个1钱麻黄，好像可以加点什么，你知道？你就这样去拼一个方出来，好不好？就是经方是一些很清楚的主轴，让你知道。但是这些什么咳嗽铁三角、什么咳嗽铁2角之类的，那你就到时候去拼装你自己要用的方就好了，然后说不定效果还会比较好一点啊。那好，我们先乖乖的回归课本啊，因为我每次闲话一开始扯哦，课本就教不完。今天要标过的方其实还蛮多的啊，我自己还有一点紧张。这个首先呢，第14条它讲一个我绝不会这样开食枣汤的内容。他说：“咳加其脉咸者，此为有水食枣汤主之。”哦，好可怕！如果你咳嗽脉咸就开食枣汤的话，那我想一般中医人都会觉得你疯了哦。因为咳嗽脉咸，那只是代表脉咸常常是有痰的脉，对不对？那通常什么小青龙汤开开啦，对不对？苓桂竹甘汤开开，说不定就不咳啦，是不是？那为什么要这个时候他要说食枣汤呢？那这个是前面张仲景讲的啊，
不是讲咳，而是咳加，就是这个人的咳嗽呢，可能是长年累月，你已经用尽方法了，你治不好他的咳嗽的那一种。就是如果你要用石枣汤来治咳嗽的话啊，你大概啊，就是一般的咳嗽药，你大约是试了10个月左右都还没办法改善的时候，你可以开始想要不要用石枣汤，这样子，就是或者是这个人的咳嗽呢，他不必有什么风寒外感哦，他就每年的什么10月10日双十节一定给你开始狂咳嗽那种。那这种的话，比较有可能是他的身体的某一个组织有一层积水，然后他差不多节气到了，那层积水被挑起来了，就给你狂咳。那这种时候才会用得到石枣汤，不然的话，我们一般治咳嗽几乎不会用到石枣汤。那石枣汤的正式的使用啊，在张仲景的书里面是治眩饮。这个眩饮是一种什么感觉呢？眩饮是你的身体里面有痰哈，就是有这个死水积在身体的组织里面，会让你身体一动的时候有剧烈的扯痛感的。记得扯痛感，这种如果你的身体，比如说你的肋膜积水，那你可能会身体这样一转身的时候，哇，整个肋骨就有扯痛到。那这个时候呢，即使是有一些经验的中医人哦，有的时候都还是会搞错，就是肋骨扯痛哦，赶快来开个柴胡汤，不对，就是柴胡汤那个在淋巴里面那个痰哦，比较是压痛或者闷痛或者刺痛，可是如果是一动会扯痛的，那个要算到眩饮，好不好？就是胸口里面、肋骨里面，就是这个整个上腔的范围，你如果一动身体会扯痛的话，那你就需要考虑到用石枣汤这一路药了。那相关的条文呢，我们姑且快的翻一下啊。像这个卷14呢，有一个第34条，对不起，他说眩饮内痛，脉沉而弦者，石枣汤主之啊。就是你有那个死水，那个痰啊闷在里头啊，通常脉都会偏弦。那闷得很紧的话，通常会沉得很靠底下，就是你那个脉啊，在皮肤表面摸不怎么样，中间不怎么样，摁到底的时候，觉得它特别的硬邦邦，然后勒成一条那种感觉。那这个因为张仲景的定义，眩饮就是有扯痛感，好不好？所以他说眩饮或者我说扯痛感，意思都一样啊。那另外呢，一般感冒恶化的话，还有一个8之31条，我们也大约看一下啊。其实你也不用看那么仔细，他8之31条，他说太阳中风，下利呕逆，表解者乃可攻之。他就说你感冒啊，一些乱七八糟的杂病哦，你至少要先把他的那个感冒治好了，对不对？那个表解就是要先把他什么怕风怕冷不流汗那种问题解决了才能打。那如果这个人我们来看他的形容那个状况，同学就想象一个画面好了，就这个人折汗出，就这个人啊，满头都是汗啊，发作有时就有一阵的发作。那发作的时候什么样呢？又可能是头痛，可能是心下痞满，就是胃闷痛，可能是引胁下痛，就是胃痛扯到肋骨痛，然后干呕喘气，然后满头汗，可是又不怕冷。他说这个要用石枣汤。那同学你只要记一个画面，就是他的这个整个上腔啊，闷痛扯痛是连在一起的，你只要记这个。当然石枣汤我们在今天啊要使用的话呢，我们会拿来退那个胸腔的积水，会拿来退肋骨的积水，也会拿来退肝癌肝硬化的腹水。可是肝癌肝硬化的腹水是借来用的，就是因为肝癌肝硬化的腹水啊，如果那个病人不是急着要死的话，那我还是会建议你，最好是比如说肝硬化的部分用大黄蔗虫丸把它化软一点，然后积水的部分用真武汤加味啊来退。那可是我刚刚讲了这些积水，对不对？我没有讲肺积水哦，同学要记得，因为
感冒造成肺积水的那一种常常是少阴病过来的。那少阴病过来的积水要用附子剂，让他的肾脏能够代谢这些水，不可以随便用这些抽水的药，一抽就坏掉了。就是少阴病造成的肺积水跟心包积液，那个要用真武汤为主。如果手脚冰冷就用四逆汤，好不好？这个一定要分清楚啊，就是因为很多老人家，对不对？他冬天感冒了，然后就开始闹肺积水，是不是？就要送到医院里面去。那这种时候跟心脏跟肾脏的衰弱有关系的还是从真武汤开启，好不好？那但是呢，这个如果不跟心脏肾脏有关系的，那是肋骨胸腔里面的积水，那不在肺里面，在肺外面的胸腔积水，那石枣汤抽的比较快。那你说癌症跟肝硬化的患者，那个水已经肿的整个人都已经那样子了，可不可以用石枣汤？他再不用，他就要肿死掉，那就要用。可是你用了的话，你大概家里面就立刻要准备好好黄芪、好人参、好附子，给他煮一个人参黄芪附子汤，马上要补下去。不然的话，石枣汤会抽得他太虚了，因为石枣汤抽水的力道实在是太猛烈那么古时候他的吃法是把这个原花、甘遂、大戟这3味非常猛烈的抽水药等份磨成粉，然后呢，它叫石枣汤，是叫你要喝的时候一定不要忘记用枣子汤来喝，至少要10颗枣子，不然的话它抽得太猛，人完全受不了。那你说这个药用枣子煮汤来吞服这个药粉，他说早上吞服，就是你早上起来呢，你就用枣子汤吞这个药粉，然后呢，他可能到了下午就会狂拉，又会吐，又会拉，又会尿，又会拉肚子，又会尿，这样子把这个水就抽掉，很快。而且即使是癌症或者肝硬化的，你石枣汤抽一次，你可能也会可以好一阵子不用再抽第2次，就它的那个持续性还算不错。那你说这么凶狠的药，我们怎么样让它不要太凶狠？要不要？因为你知道药粉的那种药，如果同样的药做成煎剂会比较温柔，对不对？可是石枣汤不适合做煎剂，因为那个甘遂那一类的药你一旦做到煎剂里面，那个人喝了汤会很恶，会吐，或者是其实临床上面用石枣汤一直还有一个麻烦。就是你今天用了排水有时候排掉一半，那你还有一点残渣，你明天要用它就吐到没办法喝了，就是你身体会怕到，你今天吃了明天再吃它会吐这样子。那么我们今天临床比较安稳的用法我们是这样做，就是你可以去买红枣或者是那个黑枣。不要买美国黑枣，美国黑枣是李子那个就是那个超级市场那个是李子，那美国黑枣是李子那这个就是中药房的红枣或者黑枣，你就直接买它1斤2斤，100克200克都没关系，你就煮浓浓的一整锅枣子汤，那个汤喝起来都是甜的要命的。然后呢，煮一整锅枣子汤呢，你这个原花、甘遂、大戟磨成的细粉撒在那个枣子汤里面，小滚一滚，然后呢，就拿条根，就让那个病人这样子，就是等于是很多很多的枣子在保护这3味药的这个药粉泡水，然后这样一瓢根一瓢根喝。那早上呢，你就给他喝个，他慢慢一瓢根一瓢根喝，那这样子慢慢喝，他可能会觉得肚子有点咕噜咕噜响你就可以让他拉一拉。那这样子的喝法呢，那个药的那个反弹跟呕吐是比较不严重，所以我们就好像然后他说拉了之后，他说要迷粥自养，就是你吃了拉完之后，你要用稀饭这样养他的脾胃，因为这个汤过下，那个你的肠胃都是很受撞击的。可是呢，就是当你的那个痛的感觉是这样扯痛感的时候出现的时候。还是石枣汤有用。那可是有没有我这边补充的方，就是有没有一些方子是可以勉强代替石枣汤的呢？那还算是有啦，就是这个比较不是让你感觉到这个人那个
那个肋膜积水或者胸腔积水马上就死人的，只是那个人本人痛得很难过，就是在床上说天哪，这肋骨好痛那种感觉。那这些方子还是可以用。首先这个香附玄附花汤我们之前已经教过张仲景的玄附花汤了，对不对？那是甘卓在教心脏病的时候说，这个人胸口发闷，喜欢人家踩他，喜欢捶的那种。那玄附花这个东西的药性就是能够把塞上来的痰转下去。那香附是一个很好的行气的药那你如果是用这个汤的话，苏子也是祛痰的，陈皮是降气的，茯苓半夏是我们老朋友，那薏仁也是能够去水的。就是如果是一般的，没有到很危急的这种肋骨胸口的这种刺痛，当然香附玄附花汤其实是也算是治咳嗽的啦。就是我治咳嗽还蛮爱用玄附花的，但玄附花这个药我之前教的时候跟同学讲，你要到中药行去尝一尝，就是要不苦，有一点咸味的药性才好。那如果是你那个玄附花嚼在嘴巴里面就有苦味的，那个药你吃了会犯恶心，好不好？那通常生源的好像还是微微有一点咸味，不苦的。那玄附花是一种像是那个棉絮一样的东西，像是那个羊剃下来的羊毛的东西，所以通常考究一点的人会说把它包在布包里面煎啦，因为那个毛会扎喉咙。好，就知道一下。那这个方子是比较是治疗这个你咳嗽的时候一咳你肋骨有扯痛的感觉。好，所以主要还是以咳嗽为主症，但是咳嗽连带的有肋骨扯痛的那种感觉的时候，当然其实肋膜积水有的时候用小青龙汤也退得掉一些啦。可是小青龙汤到底是那个肺里面的冷痰比较有办法。那你说小柴胡退不退得到？小柴胡有时候也退得到，但是一旦你有玄附花这种钻胸腔肋膜的那种药出现的时候，小柴胡汤就被比下去了，因为小柴胡汤真的是比较走淋巴就是这样子的那个病的位置还是不一样，所以你咳嗽有扯痛，那你就用香附玄附花，你也不用真的用到石枣汤那么可怕的东西。那另外就是单纯的胸膜积水、肋膜积水的那个，你在那边就是胸肋骨在那边痛的话，那你可以想想看，用控咸丹或者滚痰丸之类的药。那控咸丹是把这个很猛的大戟干碎加另外一个去皮里膜外之痰的白芥子做成药丸。那早上呢，你就白开水，如果你考究一点的话，你用枣子汤也可以啦，就吞个差不多那种小药丸1.5克的话，大概3-4颗吧，就是它的总剂量会比石枣汤要少一点。然后因为是丸剂不是散剂因为散剂是一入肚子，它那个药性就马上就发开了。那丸剂的话，它还有一点缓冲。但是吃了之后，你还是要有一个心理准备，就是用了控咸丹可能会呕吐痰水或者是拉痰出来但是呢，就是当你的病症是牵扯到这个胸肋骨的扯痛的时候，那这一路药你不会，你没有办法。当然，像控咸丹这种药，有的时候它也可以抽到一些那个引起癫痫症发作的痰但癫痫症那种最轻的，我们用五苓散、用柴胡龙母这样子也可以把那一点点刺激发作的那个痰抽掉。但是如果比较重的，那也是可以用到控咸丹的，好不好？所以就这个东西就是希望同学不要遇到。可是真的遇到这里面扯痛的不得了肋骨扯痛的不得了的这种病的时候，还是要知道一下，因为这个我如果不教的话，我怕有些人肋骨扯痛傻傻的一直在喝柴胡汤，然后喝不好这样子所以就还是讲一下就很草的带过去。然后呢，接下来我们看这个15条这个我们就介绍这个射干麻黄汤。这里面其实很多东西同学不用太用功了你想想看，它里面有半夏五味子，对不对？这个
好像都是大家老朋友了吧，是不是？那半夏五味子在小青龙汤里面就是半夏、干姜、五味子、咳嗽铁三角，是不是？可是呢，这个方子我们就学一个招数啊。这个方子里面啊，它为什么不用半夏、干姜、五味子，而要用生姜呢？那是因为啊，你咳嗽的时候，一般来讲，用干姜是因为你的肺有点湿冷，对不对？那个痰水呢，是积在你的肺的比较靠下的部位。那干姜就好像在脾胃这边开一个电暖炉，把这个痰水烘干一点嘛，对不对？烘棉被一样。可是呢，如果你的那个咳嗽的那个让你喉咙发痒，一直要咳的那个感觉哈，是积在喉咙这边的话，那干姜上不来，要用生姜才上得来，好不好？所以就是咳嗽，如果你的那个发痒点是偏低的，然后痰水很多，你可以用干姜，不要用生姜，因为用生姜会把那个咳的那个冲上来的感觉更厉害。可是如果那个咳嗽让你觉得想咳的感觉是在喉咙这边多的话，那你就开生姜，好不好？我就一味药的加减跟同学稍微讲一讲。那至于说半夏，你也可以说是祛痰，也可以说是镇定这个气管里面的神经哈，所以可以用。五味子也是有类似的效果。那麻黄这个药是这样子，同学，你们咳嗽的时候有没有过那种感觉，就是痒的你忍不住要咳那种感觉？那有的人是痒在这个支气管下面，对不对？有的人是痒在喉咙，是不是？那这个喉咙或者支气管哈，如果有痒的感觉的话，用麻黄，就是那个斜切用麻黄把它挑出来，你才会不发痒，好不好？所以你就记得说，如果你以后咳嗽，觉得说，哎呦喉咙痒的要命，或者支气管底下那个肺底下痒的你不得不咳，其实你不是要咳，你是借着咳在瘙痒，对不对？那种感觉出来的话，你药里面就开个2000麻黄没有问题，好不好？那这个他说咳而气逆哦，就是这个人他的这个可能是他的支气管哈痒到他气不停的要往上咳，然后呢他的咳嗽他有很明显的感觉到喉中作水鸡声，水鸡就是水里面的鸡，就是我们今天说的田鸡啦。那田鸡是什么叫声？那种叫，就你咳的时候是喉咙这边那种叫法。那你听过有人咳嗽是这种咳吧？对不对？就是那个痰水都是塞在这个地方，然后至于说发痒的话，麻黄是这里痒也可以，这里痒也可以啊，所以都可以。所以在这种时候呢，那射干这味药哈是比较能够把那个喉咙这个地方的那个痰哈，这样轻轻的抽下去，然后排掉的药了啊，就是顺喉咙的药。那所以你如果那个咳嗽的时候，觉得喉咙这边一直有那种稀里呼噜的感觉的话，那就用射干，好不好？但是我这里不是在说觉得喉咙有摩擦感，痰咳不出来。如果你觉得好像有痰咳不出来的话，那是后面的慢门冬汤，那完全不同一路。好，所以你就说要记得那个咳的稀里呼噜的感觉，好像那个痰一直满到这边。当然我这边有一些作弊方啊，像金沸草散，因为古方还有另外一路的开法，就是那个金沸草就是玄附花啦。就玄附花是这样子，你的症状如果是有哽到喉咙的感觉，你就可以用玄附花，它也能够把哽上来的痰拔下去。啊，就是玄附花不够力的话，它在这边跟白芍甘草形成，你知道芍药甘草结构本来就会往下拉嘛，那帮着玄附花往下拉，这三味出现的时候就可以把塞这边痰往下。所以你可以选择张仲景的射干的使用，你也可以选择后代方的这个玄附花、白芍、生甘草的结构都会有用，好不好？所以你自己看着办啊。那我就觉得，我过去教的同学，比如说助教或者是反助教啊，那个时候你们在我过去教咳嗽篇的时候，你们会不会觉得？我射干麻黄汤教了之后，你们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用？会。哈？会。会啊。会是吧？就是。喉咙痒
不是，喉咙痒的时候，你就是麻黄、杏仁、甘草3味药，随便煮一口当茶喝就可以。就是那个，其实大家都在，因为庄弄女这一条啊，大家都在等那个青蛙叫，你知道，就是对，就是你没有等到那个人喉咙发出青蛙叫，你就觉得不太能用，是不是？所以我就把这个汤姑且拆开来教，好不好？就你差不多这样子也可以了啦啊。当然这边都不是在说感冒，就这个时候感冒都已经治好了哦。这个人就是一直在咳嗽哦，感冒好了之后，有些人还会狂咳3个月的，对不对？所以呢，我现在教的射干麻黄汤跟黑板上写的这个金沸草散啊，其实你就已经可以把它整个方都打散掉了。就是你当然金沸草散本身这个方我不太喜欢乱加减了，这个已经是历代的加减，就是差不多比较最大公约数正确的，就是荆芥啦还是可以去一点风邪啊，那半夏茯苓还是可以去一点痰嘛，对不对？那如果你根本已经干掉一点痰都没有的话，那你不要放半夏茯苓，那有没有关系嘛？那陈皮跟前胡都是行气的药，像如果是我们行气要猛的话，你用这个绿橘子皮也可以啊，但是陈皮就比较温和一点。那前胡也是一个行气药，但是比柴胡温和。就有一些行气药，它比较能够把一些塞到那些小小的脏东西抖干净，就好像那个家具上面有灰尘，拿个鸡毛掸子这样子，你知道那个鸡毛掸子的力道。那桔梗呢，老朋友了，对不对？有一些痰是塞在组织里面，你把它扭出来比较好清，是不是？就是威猛先生的某一种嘛，对不对？就是那种清洁剂啊，什么去除霉根之类的。那杏仁也是能够让气比较平下来的。这种其实这个金沸草散或者是所谓的扫尾11味哦，都是很不三不四的方，可是临床蛮有用的。就如果你那个咳嗽也不是要死人的咳嗽啊，那你就照抓一帖，你喝了也会比较舒服。那至于说扫尾11味呢，是根本是已经有一些中医师说，其实已经没有道理的一个方了。就是咳嗽药为什么要穿穷当归起跳？顺血行血，对，补血行血，是咳到你睡不好，所以你血虚了，所以怎么样吗？就是不知道。但是呢，临床上面就是一个咳嗽哈，你用金沸草散10成的咳嗽打掉了7成，剩3成的，那就好像金沸草散又有一点太粗了。那这个时候就退到止咳扫尾11味，那也可以。那你说金沸草散啊，都还用那么温和的前胡跟陈皮来行气，那为什么扫尾11味反而用很猛烈的青皮呢？不知道。绿橘子皮，我不确定啊。通常药局有干的绿橘子皮可以买。那所以就是说扫尾11味，我是觉得要说道理有一点讲不清楚。可是可不可以用呢？其实还可以用，那就是扫尾11味，你就煮了一天当茶喝哦，它也会咳嗽慢慢平息下来。当然这些类别的咳嗽都是比较可能是比较偏有痰的咳嗽吧。如果是干咳的话，那可能麻杏干石那一路药会比较好用一点，就有再多一点润药。那同学你也可以知道，就是一直到扫尾到这里的时候啊，可能我们才会用到一点川贝啦。那也就是说，像市面上卖的那个川贝枇杷膏哈，就我觉得，如果你痰比较多的时候，枇杷膏的力道不会很好。那或者说你痰比较少的时候啊，你枇杷膏最好再去那个药局买那个比较好的川贝磨成粉和进去吃，效果比较好。就是它的广告是很美丽，对不对？什么白色珍珠，什么好川贝，可是我们用起来都会觉得枇杷膏的川贝好像是很便宜的烂川贝，就是不是如它广告说的那么美妙的川贝啊。因为不可能用好川贝，你知道在药局好川贝是多贵的东西吗？那个时候莹原来想试做一个那个父亲煮止嗽丸，在网络上卖，然后
只是问到生源第2贵的川贝，还没有问到第1贵的川贝，就已经贵到他觉得根本没有人会买。打退堂鼓。就是含化1颗药丸的那个川贝都觉得没有人买得起。所以你说这个川贝枇杷膏那种一大瓶才几块多少钱？一大瓶才几百块的那种，能够用到多好的川贝嘛？对不对？所以就是。那，请你告诉我，信义路那一家那个枇杷膏是神贵还是神效？它1瓶500块，然后可是它的川贝粉是在是白白的川贝，看得到。那有谁用了能够就口碑好不好？就大家用起来的。有口碑，可是不是每个人都有效。不是每个人都有效。老人可还不错。老人可的。哎，我今天忘记准备老人可的方了。老人咳的方比较要用一些更温和的药，就是那种慢性的支气管炎，那个要用到一些比较偏凉的药，比如说要用到百合啦，或者是太子参。就其实咳嗽药里头，如果你气虚你放黄芪或者党参补气都有一点嫌粗啦，放太子参是比较好一点，好不好？就是你这些暂且知道一下了啊，就是。我这样大概教，我觉得同学你以后自己生病会越病越精了啊。那射干麻黄汤就是这样一个喉咙这边塞的咳嗽的，不要塞的，喉咙这边就是咳嗽声，以咳嗽声做辩证点。那另外一个后面的16条的那个皂荚丸皂荚丸呢？它是拿这个肥皂荚稍微用油烤一烤，然后磨成粉做成药丸，然后用枣子煮汤用枣子汤一次只吃3颗。那这个皂荚丸呢，真的就是所谓的可以吃的魔术灵啦，就是把肥皂吃到肚子里面去，它就会把你肺里面的那个黏痰不一定是咳出来，我觉得皂荚丸还蛮厉害，它那个黏痰会从大便排掉。我们中国人都说肺与大肠相表里就肺里面很多东西都可以从大肠排，可是西医不管怎么解剖都不知道那个管道是怎么出现的，可是临床上是可以的就像一个人如果便秘或怎么样，他的呼吸也会有味道，那西医也会觉得说为什么大肠的东西味道会传到肺里面，就是会传那这个。那这个皂荚丸它的主症呢，他说咳也是咳得乱七八糟，然后咳到你呢只能坐不能躺。那小青龙汤症也有只能坐不能躺，对不对？可是小青龙汤症的那个痰是稀痰、水痰、白泡泡痰。那皂荚丸非常好抓，就是它的那个痰吐出来就是黑灰色、黏黏有一点结块的痰。那如果你的那个痰是这样子的话呢，那要用皂荚丸才能把那个痰清掉。它也只是通常是老烟腔咳嗽，有时候会出现这个痰所以如果有曾经有同学递单子问说，如果烟抽太多怎么办那其实你可以吃一点这个威猛先生皂荚丸就是它可以把你肺里面的烟油刮掉一些的就像保养那个抽油烟机是可以的。那这个，所以呢，皂荚丸同学抓主症呢，你就不要管咳了啦，主要就是看它吐出来的痰有没有那么脏脏黏黏的，有那么脏脏黏黏的就用，没有的话这个方就放过它，好不好？所以这个方就这样，先不用太用力。那我觉得一般来讲我们经方治咳嗽开的很多的方是后面那个厚朴麻黄汤，这个当然又是一大堆熟的药，对不对？所以你看一看，你猜也猜得到它在干嘛嘛，对不对？厚朴杏仁降气然后石膏麻黄能够有一点点润肺啦有一点把肺里面的邪气排掉。
那这个后破麻黄汤的主症呢非常好抓啊，你其实麻性干实汤症，你如果吃到后破麻黄汤也会好，所以没有关系。就是你这个咳嗽，你就不要后破麻黄汤的好处就是你不用管它是干咳还是湿咳了，因为这里面对付干咳的药也还算有，对付湿咳的药还算有啊。那你只要管它的脉有没有浮起来，当然它已经不是感冒了啊，已经没有怕风怕冷什么的了，但是你一打它的脉，通常是打右手。右手的脉就一整片这样浮上来，一整片的脉，肺脉这边整片浮上来。如果你现在没有咳嗽的话，其实你搭你的肺脉其实都是沉沉塌塌的嘛，对不对？通常不太会有什么力道。可是如果你的肺脉一整片浮上来，你一搭到浮，后破麻黄汤就开了。那我们这个桂林古本版是一个比较精简版的后破麻黄汤啊。那这个在那个宋本金匮要略里头啊，它还多3味药。那我觉得这多3味药就可以加，没关系的，可以加百部、紫菀跟那个款冬花。因为这三味药都没有什么太冷太热或者是太干太湿的问题，就纯粹就是你加了之后就会让咳嗽更稳定下来。所以你每一锅汤里头啊，其他的药照这个比例加的话，你这个各加个几钱、3钱、4钱都没关系，加了它的效果还不错啊。所以百部、紫菀、款冬花都可以。那紫菀比较是让肺里面淤住的血可以流通，那这样子肺会比较舒服。那百部的话，我们中医是说是杀虫药啦，就是感染你的肺，你也不一定是病毒了，说不定是有细菌了啊，它可以让它稍微的就是感染的状况降低。那款冬花是一个很单纯能够让咳嗽就平息下来的药。不过款冬花如果单独用的话，也不一定要煮汤。就款冬花我们中国单独用啊，常常的用法是拿来当香烟抽啊，就是你咳嗽啊，这个药局把款冬花叫它就机器打碎，然后把它卷一个纸条，然后点上火这样抽。那抽那个烟来治咳嗽，我们一般都是抽烟会呛到，对不对？可是款冬花是抽烟治咳嗽的药啊。当烟抽可以。就是当烟抽啊，就咳嗽的时候就抽款冬花烟啊。如果有烟瘾的人一直当烟抽。应该没有烟草那么香，苦苦的、臭臭的。然后也不会，因为大麻是抽了会嗨嘛，对不对？那烟草是抽了之后能够平衡自律神经，让人比较放松。那款冬花只是抽了之后止咳而已啊，爽度不高啊。那这个，所以后破麻黄汤我是觉得临床上很常用，也很好用。那石膏如鸡子大，就是差不多我们现在的话，就是石膏放个2两半吧，一颗鸡蛋的重量，一颗鸡蛋以水来算的话，差不多60-70公克嘛啊，那你放100公克到60，你就下个2两半可以，就照这个比例抓，因为麻性干实已经有出现过类似的比例了啊。克尔麦麸用后破麻黄汤，那这个方很好用啊。那大量的咳嗽治到剩一点点了，再继续用一些其他比较轻的药去扫尾。那我们中国人如果是说咳嗽的话啊，通常是以3阶段论治，就是刚开始咳的时候治肺，然后咳了一阵子以后治脾，然后咳了很久都不好的话治肾。这个怎么讲呢？就是咳嗽啊，一开始的时候你一定会觉得肺里面有很多痰或怎么样，或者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刺激了你要咳嗽嘛，对不对？所以你用药一开始的时候就会想要把肺里面的痰水抽干一点啦，把邪气发掉啦，止咳啦、降逆啦，让那个气能够行顺一点。这时候都是在治肺。可是呢，往往我们在临床上面就会遇到啊，你把这个肺治得差不多了，这咳嗽还不能断根，还是继续来。那个时候你就要考虑的是，是不是这个人脾太湿了？因为因为我们现在台湾的人来讲的话，脾胃啊吃生冷的那个机会还是不少。
就是有的时候这个人长期就吃的比较湿、比较冷的东西，他脾胃根本是很湿，所以他脾胃里面的那个湿气一直蒸上去，让那个肺没有办法清干净。所以你咳嗽治了差不多7天到10天，如果还不能收尾的话，然后你就把脉，那个肺已经没有什么奇怪的很咸的脉的话，那你就专心治脾胃啊。比如说，如果你是脾比较寒的人，你可以用理中汤啊；如果脾比较湿的，可以用平胃散啊。那不然的话，苓桂味甘汤加什么细辛、半夏杏仁也可以啦。啊，就是这一类能够去脾湿的药，在治第2个阶段的咳嗽是比较有办法的。理中没有拉肚子也可以喝理中汤。如果你的脾很寒就可以喝，就是脾胃脉拔起来很沉，或者是有事没事喜欢抱个枕头，那像颖莹前一阵子咳嗽，好像有一个阶段就是有在吃什么胃灵汤对吧？还是胃灵汤、理中汤、都附子理中汤、附子理中汤、胃灵汤都有吃，就是因为差不多肺好像没有什么好搞的，你就会必须要处理脾湿、脾冷的问题。好，那然后呢，久病在肾，久病的咳嗽在肾，就是说人到最后的最后，那些痰能不能清干净，是看你到底有没有能力代谢掉身体里面不要的水分。那如果你治到第3个礼拜了，那通常都是你的肾有问题，所以你的身体代谢不掉那些不要的水分造成的痰。那这个时候呢，有一些医家会说那你这个时候如果咳得出痰的话，就咳一个痰到马桶里面看一看，如果15分钟以内那个痰就会消失化水的话，那就是肾的痰，就是这样的说法啦，不用全部相信。但是呢，我们临床的那个咳嗽扫尾方的确是常常会用什么那个生脉散跟补肾药的合方，比如说生脉散加真武汤生脉散这个方子我还是喜欢自己配我不太喜欢用现成的，因为现成的生脉散